保护牙齿5部曲，学龄儿童篇。康康，你又长1颗牙齿了耶！对耶，好开心哦！康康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要去看牙医叔叔阿姨喽。为什么呢？小朋友，当你从长了第1颗牙齿以后，就要定期看牙医哦。如果你不好好照顾牙齿，就会很容易有蛀牙哦。你们知道吗？形成蛀牙主要有4个要素，那就是牙齿、食物、细菌和时间。吃了东西以后，没有清洁口腔，食物残渣长时间停留在嘴巴内，活化细菌滋生，口腔内的环境变酸，在交互作用之下造成蛀牙。为了防堵蛀牙的细菌侵蚀我们的牙齿，所以平常就要有均衡的饮食，并做好口腔的清洁工作，搭配使用氟化物，定期看牙医。必要的话，也可以使用窝沟丰田。使用这种不需要打麻药、完全无痛的丰田技术之后，可以彻底堵住蛀牙细菌的窝藏地，而无法侵蚀牙齿，增加防蛀效果。原来是这样哦！看完了牙医叔叔阿姨，我们去吃饭吧。走走走，我饿了。康康，你吃饱了吗？吃饱了，我们去玩吧。不可以啦！老师说吃完饭以后一定要赶快清洁牙齿才可以。为什么呢？小朋友，每天最少要清洁牙齿2次，尤其是吃完饭和睡觉以前，先使用牙线把每一个牙齿的小缝缝都清理得干干净净后，再用1000 ppm 以上的含氟牙膏认真的刷牙。那除了刷牙以外，是不是还要使用牙线呢？没错，先使用牙线以后再刷牙，新习惯要先做，才不会忘记哦。请截取一段牙线，长度为1个手臂长，约45公分。先把牙线缠绕在中指第2节2圈，握紧全心，牙线便会绷紧。接着翻转2手，手心朝下，拇指相对，食指朝上，呈U字形。牙线第1区域，刮右上后牙，使用2手食指，指腹朝外，指甲对着指甲，2指间保持约1公分的距离。刮牙时，可将头往后仰，以利视线。刮牙时，牙线要贴紧牙缝面，使成 C 字形，才能刮得干净。牙线第2区域，清洁前面的牙齿，刮上颚门牙，使用1手拇指与另1手食指，拇指指腹朝外，指甲对着指甲，2指间保持约1公分的距离。右拇指在口腔外，左食指深入口腔内。请注意，过了正中门牙时，2手要交换，左手换成左拇指在口腔外，右手换成食指深入口腔内。牙线第3区域，左上后牙，此时与右上后牙一样，使用2手食指，指腹朝外，指甲对指甲，2指间保持约1公分的距离。牙线第4区域，
刮左下后牙，仍使用2手食指，要领与刚刚的左上后牙一样。刮下颚门牙与上排前面牙齿的要领类似，使用1手拇指、1手食指，拇指指腹朝外，食指指腹朝内，指甲对着指甲，两指间保持约1公分的距离。牙线第5区域，清洁下排门牙。拇指在口腔外，右食指深入口腔内，记得使用食指的那只手臂要抬高哦，食指朝下。请注意，过了门牙正中时，2手位置要交换，右手换成拇指在口腔外，左手换成食指深入口腔内。牙线第6区域，清洁右下后牙。所有后牙要领都一样，使用2手食指，指腹朝外，指甲对指甲，两指间保持约1公分的距离。那要怎么刷牙才对呢？用背式刷牙法可以把牙面彻底的清洁干净哦。刷牙的时候，请选择小头软毛的牙刷。背式刷牙法的牙刷基本握法为：手的大拇指伸出来，抵住刷柄的背面，就像是好棒的姿势。口诀：右边开始，右边结束。使用背式刷牙法的要领：1. 刷毛要涵盖一点牙龈。2. 刷毛与牙龈倾斜45至60度角。3. 2颗2颗来回刷，约刷10次。左右换手能使动作更顺畅。刷颊侧面用同侧手，舌侧面用对侧手，就像我们掏口袋，外侧袋用同侧手，内侧袋用对侧手，这是很简单的人体工学。先刷右上后牙颊侧面，这个时候右手拿牙刷，刷毛朝上，刷毛与牙齿牙龈面呈约45至60度左右，涵盖一点点牙龈。2颗2颗来回刷，这样的角度与速度能够将牙面刷得最干净。接着是上颚门牙唇侧面，同样的要领，这个时候记得拿牙刷的手臂呈水平状，使牙刷与牙齿的接触面最大。再来是左上后牙颊侧面，这个时候请将牙刷换到左手，刷法与刷右上后牙颊侧面一样。接着是左上后牙咬合面，一样使用左手刷，刷毛水平贴合在牙齿咬合面上，前后来回的刷。接着是左上后牙舌侧面，刷到这里记得要换成右手，刷柄要贴近大门牙才正确。接着是上颚门牙舌侧面，刷法要领一样。接着是右上后牙舌侧面，刷到这里记得要再换成左手，
刷柄的方向一样要贴近大门牙。最后是右上后牙咬合面，刷到这里要再换回右手，并且刷毛要与咬合面水平贴合。上排牙齿刷完后，再刷下排，顺序一样是从右边开始，右边结束。刷下排牙齿的时候，刷毛朝下，其他的注意事项跟刷上排牙齿一模一样哦。接着开始刷下排牙齿，右下后牙夹侧面，刷毛仍然要与牙齿牙龈面成约45至60度左右，涵盖一点点牙龈，2颗2颗来回刷，约刷10次。再来是下颚门牙唇侧面，一样是刷毛与牙齿牙龈面成约45至60度左右，左右2颗2颗来回刷。这个时候拿牙刷的手臂记得呈水平。接着是左下后牙夹侧面，记得换左手刷，一样的刷毛与牙齿牙龈面成约45至60度左右，2颗2颗来回刷。再来是左下后牙咬合面，刷毛与咬合面水平贴合。再来是左下后牙舌侧面，换成右手刷。再来是下颚门牙舌侧面，一样用右手来刷，而且要记得手臂要水平打直。再来是右下后牙舌侧面，再换成左手刷，刷柄方向要朝下颚门牙。最后是右下后牙咬合面，刷到这里的时候要换回右手来刷，刷毛要与咬合面水平贴合。那如果我定期看牙医叔叔阿姨，每天也正确的使用牙线和刷牙，我是不是就不会蛀牙了呢？除了这样以外，你还要避免太常吃甜食和喝含糖的饮料，定期找专业的牙医师在牙齿的表面涂氟，保护牙齿，以及使用1000 ppm 以上的含氟牙膏和含氟的漱口水，这样就可以让你的牙齿更健康了。那这样我就是牙齿健康宝宝了。再加上窝沟丰田，你就是真正的牙齿健康宝宝。窝沟丰田是在臼齿咬合面使用窝沟丰田剂，保护牙齿表面上的微小窝及裂沟，可以阻止细菌的躲藏，也使牙齿更容易清洁，所以能有效地预防咬合面蛀牙。那窝沟丰田会不会痛啊？一点都不会，而且还能让你的牙齿更健康哦。窝沟丰田剂是一种特殊的牙科材料，具有良好的流动性，可以进入牙齿的微小裂沟里面，与牙齿紧密的结合，达到很好的保护效果。牙医师叔叔阿姨会先清洁牙齿，经过表面处理以及干燥以后，再涂上窝沟丰剂，等硬化就完成咯。从小保护牙，嘿嘿，老来不缺牙。